我了吗？你是谁呀？你不认识我，我可认识你。我看见过你两次了。在哪儿？在碧波岩。什么岩？碧波岩，在那儿能看见人间。啊？这儿不就是人间吗？难道你不是人啊？我不是人，我是天庭的三公主。我还是天庭的三少爷呢。哎，那为什么我在天上没见过你呀？我也在天上没见过你呀。哎，问心果呢？什么问心果呀？我还问心菜呢。哎，不是菜，是果。果，我懒得理你。不行，我分明看见问心果就掉在你头上，你还给我问心果。哎呦，奇怪了。谁看见你什么问心果？我告诉你啊，我现在活着呢，你最好走开，别扰我。不行，大姐还等着问心果成婚呢。行了，我不知道你说的是什么疯话呀。你可真烦！你还给我问心果，我就让你过去。哎呦喂，我都说了我不知道了，你就饶了我吧。我明明看见问心果就落在你头上，你还给我问心果。喂，我说你是不是眼花看错了？我绝对没看错，你还给我问心果。哎呦喂！我鞠了半天才鞠到个空格和你看。我明明看到问心果就落在他头上，可他说没看见。你谁啊？就是他。哦，我认得他，刘家二郎。我也认得他，我在天上看见的就是他，他就是不肯把问心果还给我。有毛病啊！让我来吧。什么时候啊！你还为他着想，找不到问心果，我们都完蛋。他已经够苦了，别放了。大婚时间快到了，我们快回去吧。不行，找不到问心果，回去也没用。哎，不是，万一王母娘娘她知道你不见了，万一王母娘娘知道问心果不见了，怪罪下来，我承担不了，走吧。我自己做事自己承担，绝对不让你为难。不，话不是这么说的，我们先回去再说吧。不行，找不到问心果，我绝对不回去。我真是被子当头啊，怎么什么倒霉的事都往我头上来呢？完蛋了，开始了。我先上去交差，你在这等我，千万别乱跑，待会儿我来接你。哎呀，你没事儿吧？别烦我。
来你会治病啊？这点小事算什么？哎，你还挺有本事的，你是怎么治好他的？太容易了，我会用止血的草药。你还认识草药呢？嗯。这真好。这有什么好的呀？一点都不好。这里天那么高，树那么绿，还有大地和新鲜的空气。你没见过呀？你是瞎子？我什么都能看见，只是没有见过。你看，看那边，牛郎，牛郎，牛郎，凤凰，凤凰，他是谁啊？我不知道啊。你不知道还跟他玩？他老不让我走。哎，对了，这么老半天还不知道你的名字叫什么呢？我叫思音。思音，哎，这名字挺好听的。你是哪儿的人啊？我是天庭玉帝的三公主。他可真逗，净说一些不着边的胡话。你一定是临村来看我们这祭典的吧？你的浑身上下这身衣服，你到底是什么人呀？这边，还有这边。你的衣服真好看，这是我娘新给我做的啊。你可真是什么都没见过，连衣裳都好奇，指不定是哪个山里来的老土呢。牛郎哥，你饿了吧？我这有点心，你快来吃吧。哎，这是我从家里给你带的，给。这是什么？绿豆糕啊。给你吃吧。真好吃，这是不是甜？这是不是甜的？哎，这是不是甜的？我听早王说过，这真是甜的。这真是甜的，灶王不说话。真的，真是甜的。他真的好像没吃过。真的是甜的。我的天啊，牛郎，他会不会是个傻子啊？真是甜的。不会吧？他会给小牛疗伤，还认识草药，不像是傻子。真的是甜的。